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介绍最新开发的虾皮印单软体，主要的功能以及功能演示。由于虾皮自带批次出货印单系统较为简陋，往往印完面单、拣货单之后，还要进行纸张剪裁、订单配对。有了我们的印单助手，就能很好解决这些问题，还可一次性汇入多店铺的代出货订单，所有待发货订单一次性批量申请出货编号，列印发货面单和商品拣货单，操作简便快捷，帮助卖家节约人工成本，再多店铺也不怕。软体的主要功能包含同步虾皮多店铺所有待发货订单，可批量申请出货编号，批量列印发货面单和商品拣货单，还智能整合订单里的多件折扣商品，大陆海外卖家和台湾本地卖家都能使用。下面我们操作演示一下，点击店铺，点击添加，选择平台，输入店铺别名、昵称和账号用户名 ID， 按确认添加账号后，完成店铺资料授权。在订单界面里，点击同步，即可批量同步获取所有账号里的待发货订单资料。接下来，我们可以批量勾选还没取得出货编号的待出货订单，点击申请出货编号，就可以批量取得出货编号。点击订单栏位，下方视窗可以直观的看到该订单的产品订购资讯，方便卖家校对订单。另外，软体还会自动将订单里规格相同的产品进行合并，并且将数量进行叠加，还可以设置关键字过滤，让标题看起来更加简洁。点击左上设定按钮，建议自行改为微软正黑体，列印会更清晰。软体内还会显示买家留言，还可以单独对订单进行卖家备注。在卖家备注列表双击，就可以填写卖家备注，列印拣货单时会显示出来。我们批量勾选需要列印的订单，点击列印。在列印的预览选项里，我们可以在内容栏位选择印面单加配货单，也可单选仅印面单或仅印配货单，也就是拣货单。正常我们都选面单加配货单，如果我们选择的是面单加配货单，那么每一张发货面单后面就会跟着列印出一张配货单。接着我们还可透过布局选项来改变面单与配货单的配置，可将单个改为一行两列布局，或者两行两列布局。正常 A4 纸张想节省成本都会将布局设定为两行两列布局， A5 则为一行两列布局。根据不同的印表机，我们支援列印 A4、A5 纸张，以及 100×150mm 热敏贴纸。另外我们还可以将需要列印的内容保存为 PDF， 方便保存。勾选下方列印至 PDF， 点选列印。接下来选择 PDF 档要存放的路径及档名，按确定保存。此时，软体会提醒是否将我们打勾列印的订单标记为已列印。如果已正常列印，则点击标记为已列印，就可以避免下次我们对这些订单进行重复列印和重复发货。点击打开我们已保存的 PDF 文档里，可以看到我们的配货单里包含的店铺信息、订单信息、物流信息和商品信息，以及买家和卖家备注。台湾本地卖家支援 7-Eleven、全家、莱尔富、OK 便利商店印单格式，以及黑猫宅配、邮局所有物流方式。以上是虾皮印单助手软体功能介绍。如果想了解更多黑科技的辅助软体，扫描左下角的 Line @QR code 加入我们，让我们助您一臂之力，谢谢。